最近家里有些花陆陆续续呢就开始要谢了，这是其中一颗。今天是要处理2颗，但第2颗花其实没谢。先来看第1颗，已经不行的花嘛就剪掉。这个盆儿我是打算换一下的，这个网眼框还是比较早期的盆儿，之后就开始用废旧瓶子做盆儿，因为有了电烙铁。这筐植料觉得用的有点久了，打算换一些新的。这个筐的孔很大，根能出来也能退回去，但是长出来的根损坏挺严重的。这也是我打算给它换个盆的重要原因，因为在养护过程当中总是要搬来搬去，比方说泡个水啊或者怎么样的，长出来的根就很容易被碰坏。我觉得这样太浪费资源了，它好不容易长个根还给碰坏了。好，出来了，中间有些根烂了，估计在室内赏花的这几个月透气不太好。不过总体上问题不大，它总是要新旧交替嘛，有一些根就老去了。这些植料我会把里面的木炭块挑出来，其他的那些就不要了。这些植料里没有石头，有的话我也会挑出来。这就意味着上次我居然没有在盆底下垫石头，这次垫上了，底下是一层石头，然后再铺个水果网，在这团根的中间塞水果网，这样植料就不会填充在这个位置，也就是增加了根部中间位置的透气性。这些张牙舞爪的根，我尽可能的把它们放到盆里，原因就是我这儿有的时候会非常的干，外面的这些气根最终的归宿都是干掉。趁着还没干之前，先把它们放盆里。到这儿呢，我补充一点，蝴蝶兰这些根，所有的根，不管是之前长在盆里的还是盆外面的，都是一种类型的根，就都是气生根。从根自身的本性上来讲，它生活在空气当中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但有一个前提，空气条件必须得适合它生长。其中最主要的就是湿度，我这儿的湿度变化范围非常大，可以从10几到90几。综合考虑呢，我是尽量把根放在盆里，这样这个湿度比较好掌控。我说的这个综合考虑，除了说有时候空气比较干以外，还有人的因素。其实人如果足够勤快的话，遇到干燥的时段，经常给它喷水，也是可以解决空气过干这个问题的。但是我觉得我保证不了，所以我采取的办法就是尽量把根都放盆里。换好了，新换的这个盆儿透明多孔，但是孔比较小，希望它的根儿不会从孔里钻出来。您看这颗的根儿就在盆里面盘旋，这就是我希望的状态。因为根儿都在盆里边，这样拿盆的时候也不用担心会碰伤根儿。盆儿本身是透明的，孔又比较多，所以是透光又透气。这盆还是早期没有使用水果网的时候换的盆，如果中间再能放水果网，我觉得这根会更好。现在是要去掉剥皮儿，抹催芽剂。现在正是盛夏，从季节上说抹催芽剂正是时候，可是最近这个温度吧，一言难尽，天天下雨，就20度上下，26度以下的温度抹催芽剂出花芽的概率非常大。但是现在是盛夏呀，我再往下等，秋天冬天温度更不高了，再加上花已经谢了，如果不及时抹催芽剂的话，也许它自己就黄了这个花梗。所以综合考虑，不管了，抹了再说吧。
我是把这整条上面所有的点儿都抹了。它长的时候肯定会有个优先顺序的，那长得慢的那些或许就能赶上雨过天晴，温度升高，没准就出个苗芽了。这第一棵就处理到这儿了，放屋里稳定一下之后，我就可以拿到户外去淋雨了。雨水是它非常喜欢的水，所以不能错过现在下雨的机会，趁着没花赶紧淋。这第二棵花还没谢，确切的说花还没有完全谢，可是植株的状态不大好。从之前我就想把这个花给剪了，但是一直难以下决心。这就是前年买回家的那棵大栀花，从到家之后它就一直没停了开花或者在开花的路上。有一些原生种的蝴蝶兰老花梗不要剪，它会在老花梗上续花。我在猜这棵是不是有那种原生种的基因啊？它的老花梗如果我不剪，它就是在不停的续花。我先把桃粒倒出来看看根，我觉得这根可能挺差的，比我想象的还好一点点，居然还有绿色的小根尖儿。蝴蝶兰在开花的时候，根和叶的生长都会受到抑制，所以会发现花期的蝴蝶兰的根和叶生长缓慢或者完全不长。但是开花又需要消耗大量的能量，那对于根和叶来说就相当于不停地提高它的产能，却又不让它停产维修，那慢慢的它就会变得越来越不好了。所以今天我是给它修这些坏根，然后给它换一个盆，准备强制性的让它停产维修，长根叶。看这条根儿，有一个新长的小根尖儿，可是根中间一大部分都坏掉了。这个现象如果以普通的地生植物的根来看的话，会觉得很不可思议，但是这就是蝴蝶兰根的特点，它就可以这样。这个咱们在288期吧好像讲过，就是讲蝴蝶兰根的工作原理，那个视频里有讲过。外面包裹的这个根背的传输方向是横向的，不是纵向的，所以中间断了也没关系。这个蝴蝶兰还有一个特点，看这个休眠芽，看到吗？有个小芽，它的休眠芽是长出来之后再休眠。一般的蝴蝶兰在茎上的芽，平时根本看不见它在哪儿，它如果露出头来，它就开始长。但是这棵好奇怪，先把脑袋钻出来，然后再睡觉。这现在正开着的这几朵花，当初那个芽也是这样，先露出头来，1年多以后才长成新的花梗开花。这棵的根儿不多，我就用水果网把这些小根儿套起来，这样也可以在中心的位置撑起一片没有植料的空间，增加透气性，四周用植料塞满。这种方式塞进去的植料不多，所以在干燥的季节注意给水。不过在特别干的季节，这个盆的底部可以直接泡水里，只是泡一点点，就是下头垫了石头的那一层。原本是下决心要把这一枝花剪掉的，但是又不忍心了，所以就只剪掉了那个老的花梗。花就再留几天吧，反正老花梗剪掉，它也已经减轻了负担了。不然的话，看这老花梗这意思，又要开始续花。
剪下来这一节老花梗直接丢掉的话，觉得也蛮可惜的，所以呢，给它抹点催芽剂，放到那个育苗瓶里，万一它长芽了呢，就最好；不长呢，试过了也不后悔。之前花谢之后，我是把好多花梗都放到育苗瓶里去育苗，但是也失败了不少，虽然有成功的。即便是成功的那些，长得也非常的慢，所以今年改变策略，以留在母本上催芽为主。母本催生高芽，生长的速度要快很多。如果温度够高的话，成功率也很高。但是像今年这个温度这么低，成功率会降低不少的。这棵就栽种成这样。我打算带着花，带着高芽，带着植料做一下茶疗。之前的茶疗都是裸根或者带着桃粒儿做，带着植料、带着树皮混料我还没做过。树皮混料盆栽的用茶，之前都是发酵之后当肥用。这个盆里的植料并不多，所以我打算用它试试。茶疗的结果我应该会再发视频吧。